喂，你干嘛？你干嘛啦？帮你拿被子。放我下来啦！赶快拿被子，我要睡了啦。我又怎么样？你今天晚上对我，你今天晚上对我做的，你说今天晚上我也抱过你，是你睡在我身上啊？嗯，所以是你抱我喽？我哪有啊？你该不会连这些都忘记了吧？你到底对我做什么？忘记最好，全部忘记，忘记，忘记了，连刚刚事情都要忘记哦，听到没有？为什么？因为明恩害羞了。梯子来了，被子拿下来了，怎么拿下来的？秘密。拿个被子有什么好秘密的？知道了，是不是一不小心又发生了另外一个？秘密了啊！哦，不要再提这件事了啦。哦，好了好了，哎，我知道了。毕竟一个女孩子的初吻，就这么不小心被一个陌生人给夺走。一定觉得很开心。哦，不不，那个是我，我觉得很难过哈。那是你的初吻吧，美英姐。好了。对了，您啊，你真的要把它给留下来吗？先暂时这样子吧，等过几天我再去韩国驻台办事处问一下，看有没有办法留上他的家人。好吧，也只能这样了。不过会不会又不断的发生很多的小秘密？멍청한것들공항까지쫓아갔으면서그녀석을놓쳤단말이야정말죄송합니다공항을모두뒤졌지만도련님을찾지못했습니다어느나라로갔는지알아빨리방법을찾아야할거아니야만일못찾으면너희도돌아오지마都怪你，
你非逼着他跟那个什么叫会员的一起，还到日本去，现在人都不见了。你我不管，你还我的孙子你。妈，我也不是一定要希望跟会员在一起啊，我只希望他可以去日本开开眼界，好好磨练磨练，这样才可以成长嘛。成长？现在人都不见了，还成长个什么？你快点，我不管，你无论用什么方法，你都把他给找回来，要不然你也不要跟我回来了。老板，老板，我来接你。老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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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一定要这么高调吗？当然的，老板，我们都等你回来，我们都超想你的。真的啊？真的啦。哎，老板，听说你推荐那个圣纳多堡企业的千金拿到蛋糕比赛第一名呢，真是让我们台湾公司太有面子了。好了，不要拍马屁了。哦，更好。帮我联络一下圣纳多堡食品公司的陈董事长，我明天想去拜访他们，还有见见他们的千金。好，我会安排。谢谢光临。好，所以是两份蓝莓福尔马斯，还有一份草莓腰肉。好，马上来。米恩，一份草莓腰肉，两份蓝莓福尔马斯。草莓优酪还要冰五分钟，哎，我先签蓝莓福罗马斯给你好了。米恩，你觉不觉得我们应该去叫那个韩国欧巴起床？叫他干嘛？干嘛？没有啊，就叫他起来看一下嘛。有什么好看的？你不觉得他长得很像韩剧里的花美男吗？啊，每天看到他心情就特别好。喂，你是吃了他给你的迷幻药？他喝孟婆汤，我吃了迷幻药，一个失忆，一个 K 笑，配起来刚刚好呢。醒醒啦，客人等你很久了。终于起来了，哎，那个谁谁谁啊，我帮你准备了午餐呢。哎呀，来了，有好吃的。哎，刚好你坐在这边吃哈。哎，要买单是不是？来了来了。哎哎哎，我看一下哈。你在叫谁啊？叫你啊。你在叫我啊？请叫我美英姐。嗯，美英姐，这些东西难吃死了。难吃？你说我做的东西难吃？对，很难吃。牛肉炒太老，排骨汤不好喝，汤里要放玉米，就不要煮太久，玉米都没味道了。你以为我们是你养的厨师用人吗？你真的以为自己是有钱人家的大少爷啊？有的吃就不错了，还嫌东嫌西，不吃拉倒。哎，吃。行，我菜够好，饿死你算了。美英姐，我肚子饿。哎哎，欢迎光临，美英姐。好好，我马上喊。哎哎，先生啊，那个四桌肉那个，快点那个蛋糕。马上，马上，快。
哎，灰熊，四周的蛋糕好了。哦，等一下，我马上好。你刚刚说你要什么？我来帮忙吧。好了，送去那个四桌，可以吗？你的都切好了。谢谢。这蛋糕好吃吗？好吃，好吃。真的吗？嗯。嗯，好吃。家烤的也不错啊。那是什么？哎，你在干什么啊你？在干嘛？对不起，对不起，马上帮你换满新的。你在干嘛？我听到了，你说要换一盘新的给他，这盘是我的。庆生哥，没你的事。只有一个吃客人蛋糕。我肚子饿了。肚子饿，关我屁事啊！给我小心点哦。你给我小心点。哎，别被我弄走了。他哎，你转身叫他跑，拜拜。再小心一点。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明恩，可以切一块蛋糕给他吗？他肚子饿了。嗯，美英姐不是有帮他留午餐吗？嗯，他刚刚嫌美英姐做的菜难吃。老实说，我站在你这边，因为美英姐做的菜真的不好吃。嗯，怪你。好了。不过啊，你刚刚抢客人蛋糕吃，这样就不对了，下次不要再好吗？嗯。师傅，你抢客人的蛋糕哦？因为我肚子饿。就算肚子饿也不能这样啊，很没礼貌哎。Yes sir。好可爱哦。谢谢你。你也好可爱。好吃，这个才好吃。开玩笑，我明天去韩国参加蛋糕比赛，拿第一名回来。嗯，这么厉害哦！大家都以为参赛的是艾琳，其实是明恩在后面当枪手。嗯，啊，带你去看。嗯。哎，你要干嘛啦？喂，快递。哎，啊，就是这个。干嘛啦？这个不能说啦，卡拉奇，明恩，卡拉奇，卡拉奇，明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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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要一直叫我的名字啦，卡拉奇的卡特，可叫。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在韩国的时候，你说过这样的话，哎，不是啊，卡拉吉是小狗的意思。小狗。嗯。明恩帮人作弊，所以是小狗。嗯，我先去忙。嗯，明恩生气了。是小狗做的蛋糕会拉肚子啊？啊，我忘了忘了，刚说什么我都忘了。因为我失忆了哟，吃饱出去了，我还要工作。这是你吗？笑起来好可爱。他谁？我爸。爸爸在哪里？过世了，爸爸过世了。对不起，爸爸做的蛋糕很漂亮，所以你很喜欢做蛋糕，对吧？
要吃那个蛋糕，做给我吃。我为什么要做给你吃啊？为什么你不做给我吃？因为你做不出来。你很吵哎。有吗？我现在真的很忙啊，要工作，你不要在这边玩啦。你如果无聊的话，就自己出去走一走吧。我又不认识路，去哪儿？艾琳现在一定还没起床，不然就会叫他带你出去玩了。谁是艾琳？就是昨天一直帮你说好话那个漂亮的女生啊。我们在韩国的时候有一起喝过茶，你记得吗？我们一起喝过茶，所以你认识我？不认识，是你自己跑到我车上来，硬要跟着我的。喂，为什么？因为喜欢你吗？我不知道。那是你喜欢我喽？不喜欢，一点都不喜欢。你骗人！我干嘛骗你啊？那么，你有喜欢的人吗？现在就请暂时相信我吧。Y 婷 ，Cake Sonia。欧巴，撒浪哎！我真的要工作了啦，你不要在那边烦了。来来来来来，陈董，恭喜你们家艾琳又得了第一名，她真是我们台湾人的骄傲啊！哇，台湾人的骄傲啊！你说话也太实在了吧！所以，我跟我老婆啊，这辈子啊最得意的作品。就是我们家艾琳了，艾琳来这杯啊，我们敬大家啊！谢谢。来来来，大家用大家用啊！喂，啊是，好，好，好，没问题，我知道。谢谢谢谢，董事长，看来今年我们庆功庆不完了。哦，怎么说呢？刚才是 CNR 打电话来，他说想跟我们长期合作。他们台湾分公司的总经理明天就会来拜访董事长夫妇和艾琳。哇！什么？拜访？对啊，他说在韩国对你印象很深刻。哦。艾琳啊，你真是我们家的宝贝耶。老公啊，你说是不是？当然是喽。谭瑞啊，明天一起来，我们在家里啊准备最好的料理来招待这位客人，我们绝对不能漏气。好，我会准备。艾琳啊，明天你要做一个最厉害的蛋糕当甜点啊，把你的真功夫拿出来。放心，我相信不止我们全家人，应该是全台湾的人都会以你为荣。来来来，我们大家一起举杯，敬陈董的女儿。我们的台湾之光啊！来来来来来来，太棒了！怎么办？怎么办？我不是得第一名的那个人，万一对方看到我不是参加比赛的那个人，到时候骗了他！谁让你跟人合作蛋糕骗了他？你们听我说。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我不行了。
了。什么？台湾公司代表来拜访？对啊，怎么办啦？我超完蛋的啦！我怎么知道怎么办啊？我可以帮你去韩国参加比赛，可是我不可能去你家当你爸妈的女儿啊！哎，我也知道啊，所以我才很烦恼嘛。那不然，如果你跟他们说实话呢？说实话不行啦，我爸一直觉得我很厉害，今天还找一堆亲戚来庆功，而且我得冠军的事情全世界都知道了，万一比赛作弊被取消资格，我爸那么爱面子的人，他一定会把我给杀了。那不然该怎么办嘛？我们明天一起躲到学校去。我跟你一起躲去学校？万一我爸打来说台湾代表要跟我见面或讲话的话，我们可以随机应变啊。这样好吗？不然你还有更好的方法吗？不管怎么样，我们待在一起是最安全的，就这么说定了。这边，这边，这边。那边，那边，那边。这里，这里，这里很不干净。你不要光在那边指挥，你也过来帮忙啊！我又不是你的员工，又没拿你的薪水，为什么要做？那你也不可以在那边只出一张嘴啊！这么简单的事，你做就可以了。简单的事？那我请问你，什么是困难的事啊？困难的事情，我想一下。做什么？难的事情想不起来就不要想了，做点简单的事情，把桌子擦干净。我不要。哎，你这招真的很过分哎！我们收留你，供你吃，供你住，你帮忙做点事情会怎样？没错，一点良心都没有。你们才没良心！我们哪里没良心啊？你们都不关心我，我的衣服只有这一件，都快臭死了。你们都没有拿衣服给我穿。我们没有男生的衣服，你就先穿这些吧。怎么那么丑？是谁的衣服啊？这是棉爸爸的衣服，你就将就一点穿穿看吧。好看吗？怎么了？我厨房还有些东西没有整理，我先去收拾。他还好吧？他一定很想念爸爸。我们都很想念他。米恩的爸爸是全世界最棒的蛋糕师傅，也是全世界最好的爸爸。比起做蛋糕这件事情，其实爸爸更喜欢做蛋糕给心爱的人吃。他们因为我做的蛋糕很好吃而露出开心的笑容，这个时候我自己也会很高兴。真的吗？那我是爸爸心爱的人吗？傻孩子，米恩当然是爸爸最心爱的小宝贝啊。那我也要学做蛋糕。你也要学啊？对啊，我也要做蛋糕给我最心爱的爸爸吃。好啊，那我先教你怎么挤鲜奶油。好。来，右手放这里，轻轻的把奶油挤出来。然后慢慢的拉起来，对，来再一个，挤，拉起来，要轻轻的哦，慢慢的哦，哎，对，你也很有天分哦，哎，哇，你挤得比我拉得漂亮哎，轻轻的，轻轻的，对对对，那拉起来的时候呢，力量要放开啊，
慢慢的，慢慢的。你在干嘛？这是什么？我也要看。哇，你干嘛？笔记上面有爸爸教我做的蛋糕做法，还有爸爸亲笔写的东西。笔记，所以这蛋糕的做法也在上面吗？我相信你一定做出来。虽然我不知道你为什么做不出这个蛋糕，但我相信有一天你一定会做出来的。干嘛？请你以后不要再说这种话了。你什么都不知道，你根本什么都不了解，你凭什么相信我可以啊？你应该多发脾气，这样爸爸才会更放心哦。真的假的？你们仙辣的老板要招待我们全家去韩国啊？蒲会长的意思是，一方面希望尽地主之谊，另外一方面也希望借由此机会展现跟贵公司长期合作的诚意。哎呀，太好了，董事长，真的是一个好消息。请问这位是？啊，我还顾着想说要去韩国带些高丽参回来嘞，忘了帮你们介绍。哎，这位是我们公司的总经理谭瑞啊，他非常优秀啊。他可是美国斯坦福大学毕业的硕士高材生呢。你好，你好，谭瑞啊，是我未来的女婿，
我现在最大的心愿了，就是要把我的宝贝女儿赶快嫁给他了。哎呀，老公，艾琳都还没有说要嫁。伯母，我有信心的，等艾琳毕业了，我一定会跟她求婚的。很好，说到艾琳，艾琳呢？怎么还没下来啊？她说学校有事，一早就出去了。啊？哎呀，这孩子，昨天还交代他说严总来要跟他碰面，他一大早出去。哎，严总，别介意啊。没事。哎呀，这孩子从小被我们两个宠坏了，任性的很。这，他在韩国有没有给你惹什么麻烦了？不会，我一点不觉得艾琳很任性。相反的，我反而觉得他在做蛋糕的那种认真的样子。很吸引人。嗯，难道严总也被艾琳吸引？像艾琳那种那么好的女孩，有很多男孩子追求，应该不是很奇怪吧？当然不奇怪，我的宝贝女儿啊，完全遗传了我老婆的美丽与感性。当初追我老婆的人呢、啊，这没有破百也好几十个人呢、啊。可是对不起，最后。还是逃不出我这如来佛的掌中心了。董事长，哎，既然艾琳在学校，那我现在想去学校拜访她一下，可以吗？当然可以啊，我陪你去，走。不用麻烦董事长，我自己去就可以了。啊，我陪你去吧。也好，那就麻烦你了，艾琳啊。这个先啊，台湾分公司总经理严总啊，现在估计需要找你啊。哎，好，知道了啊。哦，好 ，OK。嘿，严总啊，我跟我女儿说好了，她在学校咖啡厅等你。严总，坐我的车吧。我自己有车，不如你告诉我学校在哪里。嗯，这样太失礼了，怎么是待客之道呢？不如这样吧，我开车，你跟我的车。也可以。您，我真是太佩服我自己了，我果然有先见之明。我爸跟我说啊，台湾公司的总经理要来找我，等一下你就假扮你是我，跟那个总经理见面，拜托喽。不行啦，一定会穿帮的、啊。哎呦，不会啦，你帮我那么多次都没有穿帮，可以的。你真的会给我找麻烦哎。我不管，我不管啦，你现在跟我是共犯哦。你一辈子都逃不了关系。走了，我们去餐厅等他。哎呦，又怎么了？这是最后一次了。啊？我说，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说谎。还有，我不管你用什么借口去说服你爸妈，反正赶快把那个经理打发走啦，不要再叫我见他。OK。我是认真的，以后就算天塌下来，还是你威胁我要把蛋糕店关了，我都不会再假扮你陈艾琳，听到没有？我发誓，我再也不会逼你假扮我。如果食言的话，我就怎样啊？我就一辈子嫁不出去。算了啦，我才不要你恨我一辈子，懂吗？严总，
我刚想了一下，有一些话我想私底下跟艾莉小姐说。我想如果谭总在的话，可能会不太方便，所以就不麻烦你带路。你想追艾琳吗？这跟你有关系吗？当然有关系。你要追的人是我已经追了很久的女人。那你追到了吗？还没，迟早的事。这么有把握，那就不用担心我了。我一点都不担心你。既然这样子，就请表现一下敌手的风度吧。我可以走了吗？当然。我告诉你，你不可能追到艾琳。是哎，他怎么会来学校啊？我去问看看，我去问看看。学长，等一下。学长，请问你是杨汉祥学长吗？是啊。学长，我是你的粉丝，我是因为你才读这间学校的哦。学长，那你怎么会来学校？请问你们一下，你们知不知道烘焙系有一个学妹叫陈爱玲？嗯，知道啊，她是圣纳多堡的大小姐，这是大韩国蛋糕比赛排的第一名哦。嗯，她在学校非常有名哦。嗯、学长，该不会是来找她的吧？是啊，那请问你们一下，你们知道咖啡厅是那个方向吗？嗯嗯，对啊。谢谢，那我先走了。嗯，拜拜，学长，拜拜。学长，好帅！好了，这里就交给你了，我先走了。你要走哦？你不陪我，这里有你就够了、啊，不然你要怎么跟他解释我是谁啊？你没问题的。喂，我是严汉祥。嗯，我回台湾了，不知道艾琳小姐今天有没有空？我很想见你。什么时候？现在。现在？现在不行哎。为什么？我有事。喂，你还在吗？我只是很失望而已。艾琳小姐，还有其他更重要的事情吗？是这样子啊，我去比赛的那个韩国企业，他们派他们台湾的总经理说要来见我，我还在等他哎。所以这个台湾公司的总经理比我还重要了？不是这个意思啊，我们可以约晚一点啊。可是我等不及了。小姐，안녕하세요
我是韩国思药集团台湾分公司总经理严汉祥。你就是台湾分公司的总经理哦？是啊，我今天刚下飞机就去探望你父母，可是艾琳小姐居然不在，我只好来这里找你喽。对不起，我不知道，我一直以为你只是个美食评论家，没想到你竟然是陈爱玲小姐。会因为我没有对你说实话而生气吗？不会啊，当然不会。凭什么生气啊？我自己才没有说实话，连自己真正的名字都不能跟你说。你知道吗？我也是这间大学毕业的。所以我应该叫你学长哦。叫我汉翔好吗？汉翔。现在，我想念的那个人就在我眼前。喜欢我吗？